从青春少男少女变成每个都惜家带眷，小孩子满场飞，同学会不再是室内吃餐点，改走现在最夯的户外野餐风，不仅有特制的草席餐盒，还有帐篷休息纳凉，同学老师们好久不见，话匣子一开简直停不了。这个年纪都很忙，工作家庭各方面的生活要来办，要来办一场的确不太容易。之前在讨论的时候要想说是要自己办或是别人办嘛，然后就怕麻烦，就请别人办其实比较好一点。办同学会可是个大工程，得联络大家凑合时间地点，也让同学会往往容易流标，如何办同学会 party 也成了新的商机。喂，请问是黄同学吗？一通一通照着毕业纪念册上的电话打过一轮，再一个一个留下 email、脸书等联络方式，替人办同学会还要包办超级寻人任务。电话找不到的同学，再利用脸书key入姓名，对照照片，一个一个把人找出来。真的不行，还得拜托同学们像串粽子一样彼此介绍。看准办一场同学会，收入大约有3到5万元，不少业者抢进这块市场。我们就会从网络上面去看，说找这个名称，然后看看他这个人这个照片是不是他，然后再去从这个方向再去慢慢推推推，然后找到这个人。暑假即将到来，也成了每年办同学会的旺季。隔了15年，好不容易重聚校园，大家忙着交换脸书跟 LINE， 办同学会寻老同学的任务竟然也发展出新的 party 商机。记者连线文凯晨台北采访报道。